各位同学，大家不要一直问我老公在哪，因为我不想讲。哎，怎么要休息？然后人这么多，突然涨了300人上来，我知道了啦，我讲我老公人数就飙上来了，对不对？你们这些小八卦者。拥有靓丽外貌的艺人甄之乔，出道至今出演过不少戏剧作品，精湛演技获得观众喜爱。2020年和陈亦如结婚的她，夫妻间的一举一动也都备受关注。甄之乔也罕见在直播中提到和陈亦如的感情现况。我们都是很低调的人，知道吗？就是我像你看我旅游，我也很少会跟你们说我在韩国哦，或是我在哪里哦。我其实是很低调，所以我自己都不想讲我在哪，我不会去讲我老公在哪。But 就是我们非常的相爱。媒体的部分就是大家在选择自己相信的，那我也不多说，免得又有更多新闻可以写。但是我们非常的相爱，谢谢大家。这两三年其实在经历我人生的一个很奇怪的类似低潮的东西，其实我不太确定它是不是叫做低潮，可是肯定是有很多我不够了解自己的地方，然后所以我碰到一些脆弱或一些困境的时候，心理上的困境的时候，其实我不知道怎么反应，我甚至不知道我怎么会变得那么不舒服或是那么低能量。这几年对我来讲是一个很棒的一年，因为我觉得人大概几年就会来一个关吧，那有些关是跟外在有很直接的关系，那有时候是内加外，然后有的时候是纯粹是内，就别人看你是没有状况，可是你知道你自己在经历一个很奇妙的一个荷尔蒙，很多自己就是身体里面感觉哇，在有一个转变，我很享受这个低潮，我很享受这个不舒服的感觉，因为我知道这无可避免。各位同学，大家不要一直问我老公在哪，因为我不想讲。哎，怎么要休息？然后人这么多，突然涨了300人上来，我知道了啦，我讲我老公人数就飙上来了，对不对？你们这些小八卦者。